魔术整蛊大黄和二哈。先学个魔术，给你变一下啊！您看那边，声东击西，赶紧偷摸喝口水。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大黄这傻子还往前凑一凑，傻狍子看得可认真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又来坑马桶了，马桶才不会像我一样上当嘞！上来，好，别动啊，马桶，别动！我给你表演个魔术，你看好啊，看好啊，看看咱俩谁脑子水多。你脑子不好了，他不会像我一样傻的。马桶，大黑，我太了解你了，你一撅屁股我就知道你没憋好屁。马桶来，马桶，马桶真比我聪明。美食计。我都不信大黄，我都骗过了，我骗不住你啊！没挡住美食的诱惑。上桌子。马总是不是看到我被骗了，然后他知道你智商有这么高吗？马总，表演个魔术，他们都咱俩来开始，看谁行。不是马总为啥不上当啊？上沙发，上来。沙发，你把沙发弄湿了。看，好嘞。好，这可以，这可以。这你把它堵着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别动。表演个魔术，看看。我都知道你的伎俩了，就别搁这给我演了。嗯。算了，陪这傻子玩会吧。嗯。你咋没喷出来呢？耶耶！马总，刚才我们咱俩啊，拉着人家的手。嗯嗯嗯嗯，躲起来了，马总已经。骂我呢，打我呢，打我呢，骂我呢，我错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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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气急败坏的。气坏了。